但他又烂车横躺在路中央，民众见状跑去查看，试图打开车顶逃生扣救出受困民众。救护车辆不来啊，等一下，警消也赶到现场，要用最快的速度将伤患送医。他现在状况呼吸，他胸口痛。评估患者情况进行减伤分类，游览车突然翻覆酿成一死38伤。警方调查发现，当时游览车经过下坡路段时刹车失灵，无法减速，撞上护栏之后往右反弹，摩擦山壁，最后整辆车打滑侧翻90度。他因为他开车本来还蛮平稳的，对，那就突然间就是说我怎么觉得有一个东西掉了，然后小姐就说赶快系好安全带。我们一开始就有系了，对，我们就有习惯系安全带，还好是真的刚好，我们就说我们就挂在上面，车子倒下去的时候我们就挂在这上面。车上40名乘客都是来自桃园八德的环保志工。11月5号下午3点17分，志工团分成两车前往宜兰周之泽温泉，结果却在太平山连外道路发生反复意外。坐在后排的70岁郭姓林长因为强大的撞击力道导致气血胸，当场没了呼吸，心跳，送医后人宣告不治。丈夫则是内脏撕裂伤、肋骨骨折。但是现在发生比较严重的几乎都是没有系安全带，如果有系安全带，大部分都还要有的来不及，都来不及。游览车意外翻覆，造成38人轻重伤，还有2人住在加护病房。究竟是刹车失灵，还是人为疏失酿成惨剧，还有待进一步调查理清。记者王公平荣、杨仲祥、张全采访报道。